对啊，大家可以去谈恋爱。像比如他刚才讲说，哎，我该不该再谈恋爱？嗯，其实这个该不该不是他可以决定的，嗯，这是一个很密集的缘分。可是我最怕的就是，亲情放水，老花花，老袂记彼的心肝，爱我久无感觉，疼甲袂疼。就是说我的亲情敢那流水一样，可是却流过的溪流流不进你的心。哦，我刚才没有流过啊。喂，我老袂记我心上人的心。这样会不会很痛苦？真正无爱我，请你讲给我听。你不喜欢我，你告诉我。拜托，我就不会痛苦。我想男人就永远不会相信女人讲这种话，因为他们就马说你就是请你讲对我讲老实话，每次讲一句老实话还没讲完，他就在那边批评了。